看慧眼识珠，他们原来是这样被选中的。有些人也许生来就要成为明星，哪怕只是偶然间被路过的星探匆匆一瞥，也能凭藉这样的机会成为舞台上的发光体，为粉丝们带来无数温暖与笑容。你知道他们与舞台的缘分是从哪个片段开始的吗？一 Tiffany。 据说 Tiffany 在卫生间门口被星探发掘，从而成为了练习生，最后作为少女时代成员出道，凭藉出众的外貌和实力获得大家的喜爱。某次节目中， Tiffany 表示15岁半的自己当时在美国得到了试镜的机会，但是镜时对方认为他的年纪太小，没想到在门口的卫生间前面，他接到了 SM 星探递来名片。就是这一张名片让 Tiffany 成为了少女时代的成员。二，徐贤。同为少女时代成员的徐贤是在地铁上被星探发现的。当时上小学的徐贤在地铁上发现有个女人隔住很远注视住自己，徐贤感到有点怕，所以去了别的车厢，但对方一直跟住他，直到他下车为止，终于递上了名片，表示自己是 SM 的星探，并询问他是否可以参加试镜。三，强人。强人是在与朋友一起在游乐园玩耍时被星探发现的。年轻时的强人颜值简直会发光。四， Jessica。 在过偶屋中心，妹妹郑秀晶率先被星探发现，但因为郑秀晶年纪还小，所以父母向推荐了郑秀妍。后来姐妹二人双双踏入了演艺圈，并都展现出了自身的魅力，获得了无数支持与喜爱。除了星探的好眼光之外，爸爸妈妈的培养也同样功不可没。五，伯贤。在为了考入音乐大学而参加考试的时候，星探一眼相中了伯贤，随后成为练习生的伯贤花了一年都不到的时间就进入出道预备期，引起了许多关注。六，世勋。被星探发掘的吴世勋是饭圈谈起星探时常常津津乐道的人物之一。据说世勋在吃炒年糕的时候被星探发现，但与许多人的受宠若惊不同，世勋以为对方是骗子，转身就走。经过了30分钟的追击战，星探才终于说服这位今天的大明星参加试镜。七，钟铉。钟铉曾经是负责演奏贝斯的学生，但却因为长得帅而被星探发现了。但没想到除了长得帅之外，钟铉唱歌也非常好。于是就这样作为 Shin Ami 成员出道了。八，民豪。外貌出众的民豪被星探发掘了不止一次，第一次是在滑冰场，第二次是在学校。
当星探说明了来意后，民豪抱住试试看的心理去参加了试镜。从试镜成功后，当时还没有梦想的少年民豪找到了自己人生的方向。